给你们放一套杯子茶具，你感受一下，可以吧？放茶壶、杯子可以啊，放一些小零食，花生、瓜子、坚果、糖果、零食都可以放。它这个是带弧度美的啊，这个果盘是有带弧度美，它这个是一整块，没有拼接的。你们听一下这个声音啊，听一下这个声音，这种质量啊，你反过来还可以放茶壶、杯子，好吧？它的纹理啊、质感啊都很美的啊，带弧度美，你看带一种这种弧度美啊，好看吧？厚实度也可以啊。收到货啊，就是我手上这种品质。来，黑色收到手上面这个篮子，哪个篮子？啊，这个点心篮子啊。椅子看一下哪个椅子？来，这样吧，我先把这个果盘，这个圆形果盘啊，先给你们上车，放坚果、放糖果、放花生、瓜子、放小零食都可以。它这个是一整块做粉啊，没有拼接的，好吧？它的质感啊，这种品质啊，你看到这个纹理就知道啊，它是非常扎实的。我们听到这个声音。